梯男低头牵走向内机车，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，随后又想办法自行拆解车内零件。也有窃贼专门在深夜里四处寻找下手目标，撬开机车置物箱窃取物品。但想象得到吗？安全帽摆放位置和是否容易遭窃竟然有关联。就是可能想说置物箱里面我放其他东西的安全帽才在放在外面，没有办法放置物箱里面。新的东西的话它比较不好撬开，是真的啊。你如果太旧的话一敲就开了。路边一整排停放机车，观察发现不少人习惯直接把安全帽放在坐垫或是挂在把手上，但这恐怕容易引起小偷目光。警方指出，根据过往统计窃案分析，小偷心理如果骑士把安全帽挂外面，小偷会直觉认为置物箱内有放财物，因而成为下手目标。以安全帽为标准，就是安全帽放外面，他的认为就是置物箱里面应该就是放包包。警方强调，置物箱被撬开和机车新旧较无直接关联，安全帽挂的位置才是重点。原来生活中的习惯竟会让小偷找上门，也借此提醒骑士们，安全帽还是收进置物箱内比较安全。记者杨生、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